我走在法律边缘，当然是黄思凤综合报道。暑假到了，就哪一些饭店最超值呢？网友票选了十大 CP 值最高的饭店，结果包括了台南精英、台中的月梅芙蓉饭店以及高雄义大，还有云林古坑等等，都获得了网友青睐。不管是到垦丁沙滩冲浪浮潜玩翻天，或是到台东古朗大道学金城武，来到这里放松跟休闲。暑假正式来临，但游乐景点附近饭店总是贵得吓人。同样有这样子的住宿的品质，还有五星级的享受，我觉得他们这样的价位是很亲民的。旅游怎么省荷包？知名调查机构超过200,000网友票选出十大 CP 值破表的度假酒店，第一名台南精英酒店结合中心特色获得青睐，紧邻力宝乐园的台中月梅芙蓉饭店抢下第二名。另外，南投日月潭大来阁饭店以得天独厚的美景得到第三。如果说去香港或是澳门的话，其实很多地方都需要排队人挤人，但是我觉得台湾目前还没有这样的状况，所以整个旅游的品质是不错的。其他包括高雄义大、云林古坑、花莲汉平酒店都获得网友推荐， CP 值超高。专家也建议出游还是要精打细算，多比较，荷包才能省更多。东台新闻做报道。世界杯足球赛越来越精彩。